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欢迎大家一起来聆听神的话语。今天我们要一起来灵修的进度是在尼希米记的第七章第一节到第三节。城墙修完，我安了门扇，守门的、歌唱的和利未人都已派定，我就派我的弟兄哈纳尼和营楼的宰官哈纳尼亚管理耶路撒冷，因为哈纳尼亚是忠诚的，又敬畏上帝过于众人。我吩咐他们说，等到太阳上升才可开耶路撒冷的城门，人上看守的时候就要关门上闸，也当派耶路撒冷的居民各按班次看守自己房屋对面之处。当我们在思考这个经文的时候我们就会回想一些事情。哈纳尼跟哈纳尼亚这两个人被交托极重要的任务，就是管理耶路撒冷。这个局势呢，并没有我想象这么好。外在的环境虽然城墙修好了，可是还是有相当多的敌人，他们等候机会要来攻击。我们可以回想说，当耶稣在旷野接受魔鬼试探的时候不成功，可是经文怎么说？经文说魔鬼撒旦暂时离开耶稣。我们所有的基督徒也都会如此，我们有可能这一次胜过试探，下一次胜过试探，但每一次魔鬼撒旦都会暂时离开，他们正在伺机等候，等候我们最软弱的时候，他会渗透到我们的灵魂，渗透到我们的生活，渗透到我们的信仰的这个环境当中来破坏我们。所以这一路上当中，我们要学习等候。所以得胜是很重要，但是比得胜更重要是要守住，我把它称之为叫做持续的得胜。那么持续的得胜，这里在经文当中给我们看见的是他要把这个任务委派给他所信任的人。经文里面看见的是，一个是他的兄弟哈纳尼，另外一位是哈纳尼亚，也特别形容哈纳尼亚是一个非常忠信的人，因为他敬畏上帝过于其他的众人。什么样的人可以被上帝这个信任交代任务呢？十二门徒当耶稣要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升天之前，你看他不断的在确认，找到了彼得，再三次问他说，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一连三次的问，你就知道那个迫切性，那个要执着，就是你爱我比这些更甚吗？像我爱你一样，都超过这一切了。如果你说是，我就把交代，把我的羊群喂养的工作交代给你。一样的道理，我们在旧约圣经看见这样的一种交代任务的事情常常发生。上帝委派任务给旧约圣经当中许多这样的一个人物，像大卫，像亚伯拉罕。什么样的人可以被交托任务呢？可以被信任呢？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经文当中给我们看见，你可不可以被上帝信任交代任务？愿不愿意接受上帝给你的使命，在这个时代当中成为他的仆人？这个表示呢，这两个人他们的关系，他们与尼希米的关系是非常的密切的。在许多的行业当中，我们都晓得能力很重要，但是被信任的这种程度，能够被信任往往有的时候会超越能力的问题。有的时候我们看见组织里面有一些人被升迁，你觉得会困惑说，那个人能力没有你好，没有比那个人好，为什么那个没有升迁而那个人却升迁呢？其实如果你从主管的角度来思考的时候，你会慢慢发现，原来主管的角度他们所喜欢的反而不是能力的问题，是信任的问题。
有的时候这个能力它只能够达成80%，在你眼中当中你可以达到90%，为什么不学你？你没有明白老板的心态，因为有可能你不被老板信任，即使你能力很强。日本出名的一位作家叫岩田松雄，他写了一本书《如何成为上司》，如何让你成为上司值得信托付的部署。他说，最好的员工不是能力最强的那一个，而是最值得信赖的那一个。所以因此要加强自我的能力，努力晋升最优秀的工作者的同时，你要学习怎么样让你老板放心，可以被交代。他讲了几件事情，其中一个要了解主管对于交代任务的质与量，以及这个回报的工作。我们往往在一个大企业老板当中，这个部署了他所要的事情，他在问那个事情做好了没有，他不一定要你非报告的非常的详实，他可能要你回答说顺利完成，照着你想法顺利完成。他听到就是这样，他知道你这个人交办任务的时候他可以放心。当然我们说工作的品质当然非常的重要。第二个就是当个部署当中，你要清楚你的老板他的期待工作的品质，即使他没有交代的时候，你要记得要问五个 W， 这件事情为什么，什么时候完成，什么事情，在什么地方，我要跟谁接触。你注意看到一个尽职的一个人，他的能力其实是慢，但是他总是让他的主管放心。我们在上帝的面前能力不一定是很好，可是一个顺服的态度往往是比能力更强。我们在扫罗身上看到这样一个见证，他的顺服非常糟糕，但他能力很强，可是呢上帝就跟他说，你不是我喜欢的人。愿上帝带领我们在这样的一个时代的当中，我们可以确认说，在神的面前说，我值得被上帝你来信赖，可以交代我一个任务。我相信神必定垂听你的祷告。阿们。